我们上一堂课呢，就是讲到说第17页，然后就是第6个大单元，就是显而未定的地方。然后呢，讲到说成为自知趋入境之志向清晰显现，亦对此不能引申决定了之呢，是显而未定的性象。那在讲述分类的时候呢，就提到说有能够成为显而未定的根线前，然后成为显而未定的意线前，以及能够成为显而未定的自证线前这三者。那我们接下来呢，今天就接下来讲述它的事项。那第一个呢，能够成为就是显而未定的根线前呢，那我们在之前有讲到，就比如说我们在听很好听的音乐的时候呢，那这个时候呢，对于说我们自己的直射眼知来说的话呢，那这个直射眼知呢，它对为自己的趋入境色呢，就是对于色呢，它能够志向清晰的显现，但是呢，它对于色呢没有办法升起决定的了知，所以这个时候就是我们耳朵在听很好听的声音的时候呢，你完全注意在音乐之上，那虽然你的眼睛呢有看到颜色，但是你完全没有办法。你之后完全没有办法想起来说你之前在听音乐的时候呢看到什么东西的这个眼知呢，就是这里所讲的，就是显而未定的根线前。第二个呢，讲到说显而未定的意线前，那显而未定的意线前呢，我们就会提到说就是凡夫心绪中呢直射的意线前。那之前我们就讲过说呢，凡夫心绪之中直射的意线前呢，它本身呢是因为它是时边际刹那的缘故呢，所以它是没有办法对外境呢产生决定的定解的，所以呢，凡夫心绪里面的实色意线前呢，它本身是属于时刹那边际，然后呢也是显而未定之。接下来呢，我们讲到就是显而未定的自证现前。那显而未定的自证现前呢，这边就讲述到说，像是顺势外道心绪中呢，领纳比量的自证现前。那为什么说顺势外道他心绪中领纳比量的自证现前呢，是属于显而未定的自证现前呢？因为呢，以顺势外道来说的话呢，它对我们在讲述量的时候呢，提到限量跟比量，但是顺势外道呢，它是不承许比量的，它只承许有限量的存在。它为什么不承许比量呢？因为顺势外道它不承许前后世的原因呢，它的最直接原因就是因为说前后世为什么不存在呢？因为我看不到的原因呢，所以前后世呢是不存在的，所以它只承许呢眼睛就是根世所看到的这种量之外呢，它并不承许有比量的存在，所以它不承许比量呢，但是并不表示说它的心绪中呢是没有比量的，因为呢，它还是能够透由就是山上为什么有火，因为有烟的缘故，它可以透由有烟的正因呢，然后去证得就是山上有火。虽然说它不承许这个叫做比量，但是它的心绪呢还是有比量。那我们现在心类学呢所引用的是经部中的，那经部中呢是承许自证现前的嘛？那你凡事只要是了事的话呢，一定会有证得你的自证现前。所以以顺势派来说呢，与顺势外道来说呢，他心绪中的比量呢，虽然说他不承许他有比量，但是因为他的比量还是会证得尽的缘故，但是他自己不承许，所以呢，他心绪中的自证分呢，就是证得比量的自证分呢，他会现起比量，但是同样的呢，他没有办法证得比量，他并没有办法了知比量，所以才会说顺势外道心绪之中呢，领纳比量的自证现前是属于第三者。那这一部分呢，我们在下面呢就是会继续的解说。接下来呢，就是我们看到我刚刚讲的是中藏的页数，那我们看到中文版的页数是第63页。第63页中间就是讲到显而未定的部分呢，那第二段就是提到说分类有三，就是能够成为显而未见的根线前、显而未见的意线前以及显而未见的自证现前呢这三者，但是呢并无成为显而未定的余且现前。那我们一般呢就是在讲述现前的时候呢，知道说现前呢分为四者，就是根现前、意现前、自证现前以及余且现前这四者。但是呢，在讲述显而未定的时候呢，只会讲到说能够成为显而未定的根现前、意现前以及自证现前，并没有说到能够成为显而未定的余且现前。为什么呢？因为这边提到说，若是余且现前，则必定通达自净的缘故。
因为呢，在释量论里面说呢，大慧者犹见，能定一切相。就是在释量论里面呢提到说呢，只要是于伽行者心绪中的智慧呢，就是现证空性以上的这些智者呢、圣者呢，他们只要能见到的话呢，就是能定一切相。他只要能见到呢，他就能够决定，就是能够证得的意思。凡是于伽限量呢所能显现的，就是于伽限量他所必定能够证得的，所以呢，才不会有出现显而未定的于伽现前的缘故。那在这边呢，就是要做一个区别，就是我们在提到说于伽现前的时候呢，在讲到说于伽现前，它对于自知趋路径的志向呢，它一定会证得之外呢，并不是说只要是于伽现前，它只要能够显现的东西呢，它就必定证得，这两者是有差别的。就是于伽现前对于自知趋路径的志向这一点呢，只要显现的话，它一定会证得，但不表示说只要是于伽现前所显现的呢，它就一定要证得。那所以呢，这里我们就是要先厘清，就是说，若是于伽现前呢，只必通达至尽之故。然后呢，它主要的原因呢，就是因为说释量论里面呢有提到说大慧者犹见，那这个大慧呢，指的就是于伽现前。凡是于伽现前呢，它的自知趋路径的志向呢，凡是它所显现的呢，能定一切相，就表示呢，它一定能决定，它一定呢能够证得这个志向的缘故。关于呢，就是释量论里面说呢，大慧者犹现，能定一切相。那这边的大慧者呢，指的是就是于伽现前，是表示说只要是于伽现前呢，它就一定不会有显而未定之。但是呢，关于这一段话的解释呢，在现观里面呢，他所解释的角度又是不一样。他把这个大慧者呢，就是只是圣者，所以提到说，凡是圣者呢，他的心绪之中呢，就不会有显而未定的这个了知。所以这是在不同的地方呢，还有不同的解释。在此处呢，是解为就是于伽现前呢，它不会有显而未定。但是在现观解释的时候呢，他就会提到说，凡是圣者呢，他的心绪之中呢，就不会有显而未定的了知。这边的辩论呢，就提到说呢，就是凡夫心绪之中呢，那凡夫心绪之中呢，是否应该说就是有情绪圣者心绪之中呢，是否是有显而未定之的呢？那这边呢就讨论到说，就比如说就是众生在众生地的时候，就是尚未成佛；在有情地的时候呢，那有情地的。在有情地的时候呢，是否有能够证得就是智慧法身呢？它非常的，就是它是常空的，常无常的这个常，它是常空的这个于伽现前呢，就是在凡夫地里面呢，是否有证得智慧法身是常空的于伽现前呢？那为什么会说会有证得常空的于伽现前呢？因为如果说在凡夫的在有情地呢，要是有证得智慧法身呢是常空的于伽现前的话呢，那这个于伽现前呢，它既然证得常空的话呢，就表示它要证得无常。因为呢，我们知道说常无常呢是正相违的，你只要证得这一法呢，它是常空，不是常的时候呢，你自然而然呢就能够证得这一法呢，它是属于无常。所以呢，既然如果有证得智慧法身呢是常空的于伽现前的话呢，那这个于伽现前呢，它就要证得智慧法身呢是无常。那如果说这个于伽现前呢，它证得智慧法身是无常的话呢，那这个于伽现前呢，它就要证得智慧法身。因为呢，我们在说证得身是无常的时候呢，你一定要证得身因，你才有办法证得身是无常。所以同样呢，你要证得于伽现智慧法身呢是无常的时候呢，那你一定要先证得智慧法身。那这个于伽现前，它如果是证得无常，它如果是证得智慧法身的话呢，那它一定是现前证的嘛，因为它是于伽现前的缘故。那如果它是现前证的智慧法身的话呢，那就变成说那这一点来说呢是不可能的。为什么呢？因为智慧法身呢，它是属于佛身，它等于就是一切遍智。那一切遍智呢，能够现前证的呢，只有佛跟佛彼此之间呢，才能够证得。尚未成佛之前的行者呢，无论是有学道的行者呢，还是说还是凡夫地的这些行者呢，是没有办法现证智慧法身的。所以这边就提到说呢，在有情地的时候呢，能够证得智慧法身为常空的这个于伽现前呢，
它是不是对于智慧法身来说呢是显而未定的，所以才会有这样子的辩论。那所以呢，关于这个回答呢，就是有人他就直接否认掉，就是说众生谛呢是否有能够证得智慧法身是常空的于其现前呢？那有人直接说众生谛呢是并不具备这样子的于其现前，因为有的话呢就会有众生谛呢就能够现证智慧法身的过失。那有另外一派呢，就是他们在回答的时候呢，他也是会回答说呢，在众生谛呢是有能够证得智慧法身常空的于其现前，但是能够证得智慧法身是常空的这个于其现前呢，它并没有办法证得智慧法身是无常这一点。那这个时候呢，就会继续的去问他说，那既然是能够证得智慧法身是常空的这一点，为什么没有办法证得智慧法身呢？因为呢，我们在讲述说，像证得声音是无常的于其现前呢，它一定会证得声音。那同样呢，证得平质是无常的于其现前呢，它也一定会证得平质。那他会说这两者呢是不一样的。虽然说证得声音的，证得声是无常的，证得声是无常的于其现前可以证得声音，证得平质是无常的于其现前呢可以证得平质，但是能够抱歉我说错了，能够证得声音是常空的，能够证得声音是常空的于其现前呢，它能够证得声音是无常。同样呢，能够证得平质是常空的于其现前呢，它也能够证得平质是无常。但是呢，能够证得智慧法身是常空的于其现前呢，它并没有办法证得智慧法身呢是无常。因为呢，如果其实无论说是否众生谛是否有证得智慧法身是常空的这个于其现前，无论说你承许或是不承许呢，他们最后回归的呢，就是这个于其现前再怎样呢，他都没有办法证得智慧法身是无常的这一点。因为如果能够证得的话，他一定是现前证的，那现前证的他就必须要证得现前证的智慧法身，但是在凡夫谛呢是没有办法证得的。那会有这个疑惑呢，最主要就是说我们在提到说什么时候能够成为圣者呢？圣者就是在我们进入见道的时候，那在见道的时候呢，就是我们最初能够现证四谛16行上，所以说像是无常、苦空、无我都是我们能够现证的时候，所以在这个时候呢，能够现证无常。那在现证无常的时候呢，我们说能够现证就是平质的无常、住着无常，这些当然是没有任何的过失。但是讲到智慧法身的时候呢，因为我们知道说这一点就是在无论是佛教徒的四部中的哪一部呢，都是承许说唯有在佛谛的时候呢，才能够唯有佛彼此才能够现证彼此的智慧法身之外呢，那在众生谛的时候呢是没有办法现证智慧法身的，所以才会有这样子的辩论。那这个呢是在讲述显而未定的于其现前是否显而未定的时候呢，会拿出来探讨。那除此之外呢，在现光专有论第8品呢，在讲世身的时候，同样呢，在讲到智慧法身的时候呢，这个也会拿出来探讨。那在这边呢，就是还有一个重点呢，就是跟大家稍微讲解一下，就是我们在提到佛陀的世身的时候呢，最主要呢就提到说自性法身、智慧法身，然后呢还有化身以及报身。那我们先讲化身和报身好了。化身和报身呢，都是属于色身。那在化身和报身里面呢，就是只要是业清净的有情，无论说你是凡夫呢，还是圣者，只要是业清净的有情呢，都可以见到化身。但是呢，对于报身来说的话呢，它是唯有圣者呢才能够见得到的。就是呢，你即使是业清净的有情呢，也不表示你见得到报身。那化身呢，是只要是业清净的有情呢，那都是可以见得到的。以上呢，我们就是讲说关于色身的部分，就是色身里面的化身呢，凡是业清净的有情呢，都可以见得化身。那报身呢，一定要圣者菩萨以上呢，才能够见得报身。那这是属于色身的部分。那接下来呢，我们再讲到法身。那法身呢，又分为智性法身呢，还有智慧法身。那智慧法身呢，我们刚刚讲到了，智慧法身呢，它是除了就是佛陀彼此之间呢，他们能够互相证得彼此的智慧法身之外呢，那凡是众生的话呢，是没有办法证得智慧法身的。那接下来呢，我们讲到自性法身。那自性法身呢，又分为2种。那自性法身呢，又可以分为自性清净的自性清净的自性法身，还有像课程清净的自性法身。那自性清净的自性法身呢，
自性清净的自性法身呢，凡是只要证得空性的普特伽罗，你只要能够现证空性的普特伽罗呢，那都可以证得自性清净的自性法身。课程清净的自性法身呢，它其实和智慧法身一样，就是为了佛彼此之间呢能够证得之外呢，那对于有情来说呢是没有办法证得的。那为什么是说课程清净的自性法身？楼那插不上去读音的。那为什么说像是课程清净的自性法身，还有像智慧法身这两者呢，是唯有佛才能够证得的呢？并不是说像智慧法身呢，它的能力比较大，或者说呢，它比较广的缘故呢，所以佛彼此之间才能够证得的。因为我们知道说世身的能力呢是一样的，并没有所谓的高劣之分。那是从哪里呢去讲到说智慧法身以及像是课程清净的自性法身是为佛彼此之间才能够证知的呢？那我们用课程清净的自性法身来解释的话呢，会比较清楚。那所谓课程清净的自性法身呢，它就是除去障碍之后呢所获得的灭地。那除去障碍之后所获得的灭地呢，那我们知道说你要成佛呢，你所要除去的障碍呢，也就是二障。或者说呢，我们在除去了所知障之后呢，所获得的灭地呢，这个就是所谓课程清净的自性法身。那我既然要除去了就是所知障之后呢，才能够获得这个灭地的话，那就比方说我本身就是这个普特伽罗，他要领纳到课程清净的自性法身的时候呢，他一定呢要净除掉所知障之后呢，他才能够领纳到就是净除掉所知障所获得的这个灭地。所以呢，他既然要领纳的话，就是表示这个普特伽罗他心绪之中呢，一定要净除掉了所知障之后呢，他才能够获得。所以呢，为什么会说呢？为什么唯有佛呢，他才能够彼此领纳，才能够彼此了解彼此心绪之中的课程清净的自性法身呢？因为他们既然要领纳的话，我们之前讲到说，领纳就是一种证的，就是一种现前的证的。那你没有断除二障之前呢，你如何去领纳这个灭地呢？因为呢，领纳灭地呢，它跟我们说我们眼睛看到瓶子或是眼睛看到柱子的这种领纳方式是不一样的，并不是说你眼睛看到呢，你就比方说你领纳到柱子或领纳到瓶子，所以你看到呢，这个就叫做你领纳了所谓的灭除所知障的灭地，获得了灭除所知障的灭地，并不是这样子，而是你要透由修行之后呢，你断除掉了你的二障，特别是断除所知障之后呢，你才能够获得一个断除所知障所引申的这个灭地。所以你本身一定要获得这样子的功德之后呢，你才有办法去领纳到断除所知障的灭地。那这个所谓断除所知障之后的灭地呢，也就是我们所讲的课程清净的自性法身。所以这个东西呢，你要直接领纳的话呢，你自己没有证得的话，你是没有办法领纳的。所以才会说呢，课程清净的自性法身呢，是唯有佛彼此之间呢才能够互相领纳。那在讲完了就是课程清净的自性法身之后呢，那我们再讲述智慧法身。那智慧法身呢，它也是同理，就如同课程清净的自性法身一般呢，就是我们在讲说所谓的智慧法身。什么是智慧法身呢？智慧法身呢，就是佛陀心绪之中的解脱道呢，称之为是智慧法身。那解脱道为什么是称之为是解脱呢？就是我们知道说，你在升起解脱道之前呢，你要先升起一个能够引发自己的无间道。那什么是无间道呢？我们讲述到无间道的时候呢，就是无间道它最主要呢就是对治自己的所断。它对治自己所断之后呢，它会产生两个果。那这两个果呢，一个是有为的，一个是无为的。那有为的果呢，就是所谓的解脱道。那无为的果呢，就是我们所讲的灭地。所以解脱道和灭地二者呢，它是同时升起的。所以我们在讲圣者的时候呢，它在升起一个无间道之后呢，那无间道之后它一定会升起解脱道跟灭地。那解脱道灭地二者呢是同时的。那我们在接下来呢讲到说，就是十地最后有记的菩萨，十地最后有记菩萨呢，他的心绪中呢已经升起了断除所知障的无间道，他已经有了断除所知障的无间道。那解脱道呢，就是他同样一个新的续流的下一刹那，他新的续流的下一刹那呢，在无间道的时候呢，正对治所知障。
那在下一刹那的时候呢，他断除了所知障。那在断除的同时呢，就是升起了我们所讲的第一个有为的果呢，就是解脱道；那无为的果呢，就是灭地。那在这个时候呢，他进入解脱道的同时呢，也就是他成佛的时候，因为它是同一个续流，它是同一个新的续流所产生两种不同的果。那这个果位我们主要是就是以体性来说，就是以体性来说，一个是有为法，一个是无为法。那有为法的这个呢，我们就是称之为是解脱道。就是为什么会称之为是解脱道？因为它获得了灭地，它称为解脱的关系就是获得灭地。为什么获得灭地称之为是解脱呢？因为我们在讲解脱的时候，就是你能够断除烦恼，断除所断，这个叫做解脱。所以在无间道正对治了所断之后呢，在后一刹那升起这个称之为是解脱道，同样也获得了灭地。所以呢，佛陀心绪中第一刹那的一切遍智也好，或者说我们讲的智慧法身也好，或者说佛陀心绪第一刹那的这个解脱道呢，就是我们这里所讲的智慧法身。那你既然要获得这样子的解脱道的时候呢，就比方说你一定要证得什么呢？你一定要证得就是断除了所知障，断除了所知障获得的这个断掉了所知障的这个解脱道，你一定要自己本身心绪之中证了之后呢，你才会拥有。所以才会说智慧法身呢，它如同课程清净的自性法身一样，是唯有佛彼此之间呢才能够现证的。凡夫呢，或者说有情呢，他是没有办法证得所谓佛陀心绪中的智慧法身以及课程清净的自性法身这两者。那我们举一个例子来说的话呢，就比如说呢，以瓶子来说，那瓶子对我们来说呢，我们每一个人是都能够现证瓶子的。那就算是呢，这个人呢，他是从来呢，他也不知道说瓶子呢是怎么做的，但是呢，他可以现证瓶子，而且呢，他可以分得出来呢，就是瓶子呢，它跟柱子，或者说瓶子呢，它跟我们用的这个煮饭的锅呢有什么不同，他可以解释得很清楚。因为他知道说，哦，瓶子呢就是大腹扁足能装水的。那这样一个人呢，就是他虽然说他能够现证瓶子，那他也会跟你说瓶子呢具备什么样的特征特色。但是呢，如果同一个人呢，他因为从来没有做过瓶子，但是他是可以解释瓶子的。但是这个人呢，如果你去跟他说，那可不可以请你讲解呢？就是瓶子它是怎么做的话呢？那因为他自己本身没有做过的缘故，虽然说他能够现证瓶子，但是他解释不出来说瓶子要怎么做的。因为你要解释说瓶子如何能够做瓶子呢？你本身一定要有做瓶子的经验，你要先从就是瓶子的材料呢是怎么取得的？那什么样的材料呢，或做出什么样材质的瓶子？然后在中途做的过程呢，那个火呢是要怎么烧？在捏的时候呢要怎么捏？就是种种过程你自己要体验过之后呢，你才有办法跟别人解释说这个瓶子要怎么做。但是从来没有看过瓶子怎么做的人呢，他呢是可以去解释说什么叫做瓶子，然后瓶子呢长什么样子。所以这两者呢是有差别的。所以我们在讲述说，你要获得一个断除烦恼之后呢所证得的这个果位。那断除烦恼所证的这个果位，无论说呢他讲的是属于无常法的解脱道，或是属于常法的灭地呢，那一定都是你自己本身呢要亲身去体验之后呢，你才能够讲解出来说你是如何透用什么样的方式呢而获得解脱的。那这两者的道理呢是一样的。那为什么讲说自性清净的自性法身呢是在众生位的时候呢也是可以证得的呢？因为所谓的自性清净的自性法身呢，就是提到说呢，佛陀心绪中佛陀的心之上的空性呢，就是所谓的自性清净的自性法身。那佛陀心之上的空性呢，那只要是见到位之后的圣者菩萨呢，他全部都是可以他全部呢都是可以证得的。因为他最主要证得呢就是心之上的空性。那虽然说这个是佛陀心之上的空性呢，但是因为你只要了解到说佛陀的心呢，它本身呢是自性不存在的这一点呢，你只要证得佛陀的心是自性不存在的这一点，你自然就证得了佛陀心之上的空性，或者说佛陀心之上的自性不存在。那同样呢，你在这个时候就证得了自性清净的自性法身。所以呢，它跟所谓的课程清净的自性法身是不一样的。就是你要证得佛陀自性清的自性法身呢，你本身呢是不需要经过这样一个修行的一个过程，你就可以获得的。因为你只要了解到空性之后呢，那尤其是你现证空性之后呢，那所以才会提到说见到位之后的圣者菩萨，他就都能够见到佛陀的自性清净的自性法身。因为他们都
可以现证，就是佛陀心之上的空性，或者说佛陀心之上的法性。但是呢，对于说像课程清净的这种自性法身，以及像是智慧法身呢，它本身是要透由就是你修习之后，心绪之中具备如是的功的时候，才能够了解的缘故呢，所以没有办法证得。那虽然说我们现在在讲述四身的这个概念呢，它是在现观之后呢才会讨论到的，但是在这边呢，如果先跟大家概略讲述，让大家有一个理解的话呢，那之后在听到的时候呢，大家就会对佛陀的四身呢比较有概念。接下来呢，我们就回到就是课文的部分。那这边呢就讲到说呢，释量论说呢，大慧者有见，能定一切相之故。那接下来呢就提到说四相。那在讲述四相的时候呢，那第一个呢就提到说，能引申我是否看见青色之疑惑的直青色的根现前，就是第一。那这个呢，我们在以前的时候呢就讲述过了。就比如说呢，我今天呢到一个花园里面去。那这个花园里面呢，有各式各样的花朵，各种颜色的花朵。那因为我特别喜欢白色的花呢，所以我就呢特别专注于白色的这种花，然后看这些白色的花呢，然后虽然说旁边有一些蓝色或是红色其他颜色的花，但是因为我只专注在白色的这个花上面呢，那当然蓝色这一些花呢，我也是有看到，但是因为你的心没有放在上面的时候呢，所以当我们回到家的时候呢，然后就有一个和你一起去花园的这个人呢，他就跟你说啊，有一朵蓝色的花长得很漂亮啊，怎样怎样怎样。那这时候呢，虽然说你有看到蓝色的花，但是你现在完全想不起来，就是你完全没有办法现起那个蓝色的花。你现在才经过你朋友讲的时候说啊，有蓝色的花吗？它在什么地方？他说有啊，那个蓝色的花呢，就在那个白色的花的什么什么地方的时候，然后你这时候才会开始去努力的回想。但是呢，去回想的时候呢，你也不确定说你到底是否看到这个蓝色的这一朵花，就是这边所讲的，它能够引申你就是我是否看见青色的疑惑，就是它会升起这样子的一个怀疑的心，怀疑说我是否有看到这个蓝色的这一朵花呢？那虽然说我们在花园的时候是有看到，不过因为你心没有在专注在上面的缘故呢，所以这个时候呢，这个当下直青色的这个根现前呢，就成了显而未定的根现前。那同样呢，我们之前也讲述一个例子，就比如说呢，我明天呢要去见一个朋友，然后呢我们要谈很重要的事情。那明天见面的时候呢，这个朋友还要带了另外两个呢他所认识的人，或者说他的家人来也好。那因为呢我的专注力呢都只在专注和这个朋友谈事情上面呢，所以对他一带的另外两个朋友呢，我并没有特别的去在意他。那所以呢，当回到家的时候呢，然后又旁边的人呢可能说，今天你朋友带来的那两个人啊，他们的穿的衣服啊很好啊，然后怎样怎样怎样讲的时候呢，这个时候你会发现说，他们两个到底是穿什么样子的衣服，你这时候就是完全都想不起来。那虽然说在现场的时候呢，你看是有看到，但是呢，因为你的心没有专注在上面的缘故呢，所以当你的朋友一跟你讲说，今天你去见那个朋友，跟他一起来的那两个人穿的怎样怎样啊，然后带了什么什么东西的时候，这时候你才发现说你完全都想不起来。那就这样子的事例呢，也符合我们这边所讲的，就是显而未定的根现前。为什么会产生这种跟现前的这种显而未定之呢？就是表示说呢，它可以给我们带来什么样的一种，就是它可以告诉我们什么事情呢？这个就是其实可以用到我们日常生活里面去。因为呢，跟现前的显而未定之呢，我们知道最主要就是因为我们的心呢没有放在这件事情之上。你心没有放在这事情之上的时候呢，你自然就没有办法产生一个决定的了知。所以有一些人呢，就是有一些小朋友呢，他们在背书的时候，他可能从早上背到晚上，然后从早到晚呢，他就只背了一句话或是两句话而已，然后呢就开始说，哎呀，我的头脑真的很糟糕啊，我的头脑很不好啊，我都背不起来。其实呢，并不是头脑不好，而是心呢没有放在你所背诵的这个经典上面，所以你自然而然呢，你虽然说眼睛在看着这个文字，嘴巴在念这个文字，但是你心因为没有在专注在上面的时候呢，所以说你是从早念到晚，但是你还是没有背下的原因就在这里，就是因为你心呢不专注的缘故。同样的呢，有的人呢，他从早呢就开始阅读经论，然后看到晚上呢，他就觉得说，我看了
这么久的时间，但是我都看不懂他到底在讲什么东西。这个最主要也是因为我们的心呢没有专注在上面，心就是很容易分心的缘故呢，所以才没有办法升起这种决定的了知。那为什么说这最主要就是因为我们心没有专注的缘故呢？因为如果说真的如同他所说的呢，就是李路如果真的是这么差的话，那他应该呢不只是对于说背诵经典这个样子，他对于说其他他所看到的东西，他应该也都完全不容易记起来才对。但是我们知道说并不是这个样子的，就是他对于某一些事情呢，他有兴趣的事情呢，他自然而然他就很容易记得。那或者说以我们自己来说的时候呢，就是我们知道说我们在背书的时候呢，状况并不是每天都一样，就是有时候呢好像会觉得说这段经文很好背，那有时候呢又觉得说这段经文很难背，或是有时候呢今天背的书呢可以背的比较多，然后有时候呢会发现说今天背的书它量呢会比较少。那为什么呢？就主要就是因为说我们的心是否有专注在这个之上，因为就是我们的心有时候会比较专注的缘故呢，所以会觉得说背起来比较容易，或觉得容易呢会背的比较多。那有时候心因为没有放在上面的时候呢，就是花同样的时间同样的力气，但是有时候背的多背的少。那如果是像完全刚刚所讲一样，如果真的是归咎在脑筋不好、脑袋不好的话，那应该说你无论何时呢，你都没有办法把这些书背起来才对，并不会发生说有时候多、有时候少的这种状况。所以最主要呢，还是在于说我们的心有没有专注在这个法之上。所以我们特别想要说呢，心要专注这一点呢，在修行之上呢是特别重要的。那特别是说我们在修止住修的时候，止住修呢最主要就是将我们的心呢源于一处之上。那你心能够圆在这一法之上的时候呢，那自然你的正念呢就会越来越强。当你正念越来越强的时候呢，你在意识东西，就是你在记东西的时候呢，自然能够越来越快，而且越来越清楚。所以我们所谓的正念呢，最主要就是靠着止住修呢去维持的。那所谓的止住修呢，就是专注于一点，心专注于在一法之上。那举一个例子来说呢，就像我们如果说要通电的时候呢，那我们一定是需要两根电线把它靠在一起。那两根电线呢，如果说它接触不良的时候呢，碰一下的时候呢，那自然它这个电流就不是走得很顺，就时有时无，时有时无。但是如果我们的心呢，就是能够专注于在一法之上的话呢，那就像说把这两根电线呢，它完全触碰在一起，然后你不是这样碰一下的时候，那它的电流呢，自然就很稳定。所以呢，当我们的心能够专注在一法之上的时候呢，那同样的由这个专注力所引申的正念的时候，我们自然而然去记东西或去想东西的时候呢，就会比较容易，因为你是心呢是完全专注在这上面的。但是现在呢，就是因为我们的心呢没有办法专注在一法之上的时候，所以才会觉得说呢修行呢很困难，或者说修行呢好像修很久都修不出什么成效呢。最主要原因呢就是在这里。那所以呢，这边我们就想要说，第一个事项呢，就是跟现前显而未定之的事项呢，就是要说能够引申呢，我是否看见青色疑惑的这个直色的跟现前呢，是第一个的事项。那第二个呢，就是意现前的显而未定呢，就提到说，如凡夫心绪中呢，直色意现前呢是第二者。那这个我们之前呢在讲述意现前的时候呢，也已经讨论过了。那第三个呢，就提到说自证现前的显而未定之。那这边呢就讲述到说，像是顺势外道心绪之中呢，领纳比量的自证现前呢是第三者。那当然，现在以经部中来说的话呢，经部中它是承许有自证现前的，所以才会有所谓的显而未定的自证现前之。如果说呢是不承许自证现前的中义的话呢，那它当然是不会有承许所谓的显而未定的自证现前之。那我们在讲述到说呢，顺势外道心绪之中呢，领纳比量的自证现前呢，是属于自证现前的显而未定之。那这个时候呢，就会有人疑问说，既然呢顺势外道它是不承许有比量的话呢，那他的心绪之中如何能够升起比量呢？因为你一定是承取，而且知道了这个东西之后，你内心才会升起这样子的一个比量嘛。然后你现在是连比量都不承许，而且你也不知道什么是比量的情况之下，你怎么会升起比量呢？那这边呢就
讲到说，其实这一点呢是没有相违的。就以我们自己来说呢，就是当我正在生气，或是当我正在升起贪心的时候呢，其实我也不知道说这个时候我在生气，或者说我的贪心已经升起了。但是实际上呢，这时候我内心里面的贪心跟嗔心已经升起来，不过自己还没有察觉而已。这个道理是一样的。或者说呢，我并不晓得说，杀生呢，就是我想去伤害一个人，这种叫做不善心，或者说这个叫做恶心，或者说我也不知道偷盗这种叫做恶心。但是我升起了想要偷、想要杀的这种心的时候呢，我还是升起了恶心，并不会说你并不知道这个叫做恶心呢，你就不会升起恶心，或者说并不会因为你不知道你现在正在生气的时候呢，你就没有升起所谓的嗔心。所以呢，虽然说你不知道你心绪之中呢具备这样子的心的状态，但是呢，还是可以表示说你会升起这样的心，就是以顺势外道来说呢，它也是可以透由，山上为什么有火？因为有烟的这一种正因论事呢，而升起了所谓的比量，或者说不要讲说顺势外道，就拿我们世间很多人来说呢，就是有很多东西你不一定了解说佛法它的名词是如何的去使用，但是你还是会升起如是的这种名言量。